12月18，昨天晚上回从去玩狼人杀回来都12点半了。本来去的路上就应该录，后来忙忙叨叨了又忘了。然后一想已经过点了，而且晚上就睡觉了，就别逼逼了。这是昨天玩的太兴奋，然后到了1点多才睡着，1点半了估计。挺好，第一次玩狼人杀，但是感觉玩挺带劲。但是时间不行，以后玩这玩意儿还得要下午玩。昨天听那个讲法律的叫什么罗什么来，罗翔讲一段关于什么，他们好像药神里边那种情节。就一个母亲好像为了给孩子治病，然后弄了点那种假，不是假药，就是犯了点药，最后还认为情节过轻免于处罚，他就以他这种维护法律的公正性的一个基础在讲这个事儿。然后他的这个我看看录啊，今天又要录得很晃，你们把我那个云台上每天背着，但晃得轻一点，尽量手能保持稳。然后罗翔讲什么呢？我为什么要录这块呢？他在讲，比如说什么，就是一些法律条文啊，要对这种人性进行一个保护。那这你说那么那个法规定好之后，他意思如果说从这种法医还有什么词儿太专业我忘了，上面考虑的话，如果没有造成很大影响，就应该比如说是有个人这个私自收玉米，好像收了50吨以上，就算是就需要办这个营业执照。他认为这个没有造成太大的这种也比较影响，对社会啊，对人没有很恶劣的，那就应该不予追究，不要刑事，至少追究。这刑事是一个最刑法追究是最严苛的一个根本啊，不要随便动刑法。那是这样说是很有人性，那这不是你造成一个混乱？如果你法律，要不你就不要这么定，不要定什么五十吨啊，什么这些玩意儿。你定了，你就要严格执行。你不然就不就给这些执法机关和人一个弹性，他就可以有很多操作的事情。你不是说不懂法就可以违法？法律当然是一个这种统治工具哈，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维护的话，但是维护至少是一个，我懂啊。维护至少是对这个弱势群体的一种最根本的保护。你只要可以变，那就可以被执行法律的、执行规则的人利用。你可以有良心、有这种善意去帮助一些弱势群体，比如他真的是不知道。那你可以帮助这些人去知道，不要去做一些这种比较妇人之仁还是什么东西。所以说，这些什么有名的人、有公信力的这些人，所谓的这种叫什么大家是吧？大学问家什么玩意儿？有权威的人，都是也不说一样。观点也就这么回事儿。还是王东岳先生，目前又信王东岳先生。这个文学木心先生，哲学王东岳先生，然后温铁军半个先生吧。这经济方面、农业方面，因为我不判断他到底是。这个理论他那个人那个状态我感觉不太像是做喉舌出现的一个人，他
他真的是在做研究，做自己的想法，但是因为牵扯到这种太复杂的经济和政治这种导向性，就容易迷惑，不太好判断。昨天包括今天早上醒，对这个搞民宿这个事吧，太累，我不想去伺候人。咱一玩剧本的时候在那上厕所，就感觉厕所被我们这一共昨天就十几个人吧，就被踩了，就很脏。那我们走之后，那个老板肯定要收拾一通。我不想伺候这些事儿。我在家里边整天躺着挺舒服的，我感觉。我有点怀念这个，上午去健个身啊，回来做个饭啊，中午睡个觉啊，像逍遥的日子了就开始。这样最近这几个月，最近这几个周，视频为什么不录了？脑子又不转了是吧，每天忙忙叨叨的，好像有事在干，但干这些事儿，哎呀，怎么说，你说哪个到底是才是正途，是忙活活的为去折腾，还是自己安安静静的去过完这一辈子，这些意义是什么？没有意义。就跟王东岳说的，人只是给自己一个假象，让自己欺骗自己，让自己活得生龙活虎的，好像很厉害的样子。我很信服他说这个话。哎，但是怎么办呢？跳不出去啊！我的基因，我的这种生存本能，把我卡死在这个地方。那我一定要干点事儿的时候才有这种快乐感。但这种快乐感是很表面的一种现象，是一种。这叫什么？抵抗焦虑的一种行为。哎，太难了，太难了！要抗这种焦虑，就是一种死的心才行。哎，树上掉什么果子了？这什么树？很像枣。行，多树上，看，要是，哎呀，愁死我了！看看吧，因为这个现在干这个剧本杀这个民宿的，感觉比较有意思，可以演戏。然后，但是我今天要跟这个大哥大姐说说伺候人这个事吧。大行，我每天把我的工资掏一半出来，专门找人打扫卫生，这可以，可以。行了，马上到了。昨天没录啊，好久都没有这种跳片了。我昨天翻了一下视频，以前视频好像从一月，去年是从2021年的一月才开始有的，2020年就没有这种视频的名字记录，好久翻也没翻出来。那还行，我还有一个月时间在录。今天早上跟我儿子谈，说这个事儿，说人这种想法变化特别快。他跟我说上初中以后的事儿，说这个你今天想的，明天就会变化。哎，太难。今天是为了说什么事儿？说他对这个，他这种应付啊，这种磨叽的行为吧。我觉得我也改变不了他，而且我这么生气呢，因为我也是这样的人，就是自己的不认可导致的一种反馈。我是想让他反正小学这种学习成绩吧，也就那么回事呗。那你就再给你个半年，你再舒服半年。哎，希望他上初中的时候能放弃一下这种简单的快乐，去追求一下。但是我又怕形成习惯了，他改不了，太难了。是不难，活着干什么？所以说那个王东岳这种什么代偿递减，就人越活越难，
生存性越来越弱，所以被迫的让自己越来越焦虑，去赢取一些生存的资源。啊，到了。